今天去 Costco 买的一些个一肉一肉哈，肉啊、菜呀、蔬菜什么的，一共买了呢，这是26000的啊，26000的。首先这个毛毛，这个毛毛是福库西马，是福库西马还是福库亚马呀？那啊，福库西马的毛毛，3900多，4000吧。这个毛毛我先吃一个吧，洗一个这个吃。接下来呢是我私信48看羊角哈奇看的。3698，3698。Costco のお寿司は，很受欢迎。我家里边喜欢吃这个，因为它呢肉厚，那个饭哈、米饭也特别好吃，酸甜咸正好。接下来我要和大家介绍的呢是面粉。我今天呢买的都是强力小麦粉，没有薄粒粉。其实一般的我用的哈，大部分都是薄粒的，有的时候是一压一半，它没有了这个薄粒粉。顺便呢再和大家说一个信息，不太好，就是 Costco 没有米，我想顺便买点米来哈。びっくりした。下面一个介绍的呢是韩国的哈罗萨梅粉条，韩国的粉条，这个我特别喜欢吃。它的粉条呢哈，你火大了它不敷呢，不变大哈，挺好。它颜色，它好像是那个什么的，红薯的是什么薯的哈。做汤了做菜我喜欢用，因为我一看面粉都没了，我又买了两袋，其实每次买一袋哈就吃好长时间，这个也不会坏哈。它才600-700块钱一袋哈，600-700块。接下来我要给大家呢哈介绍的是我买的这个，我看它有小鱼，这不有小鱼儿吗哈，这是欧卡西哈，欧亚子，就是零食吧。我觉得有小鱼儿呢，有那个卡路西姆，所以我就买了这个。这一包哈是420克，1200多，不到1300。下面介绍的都是这个是什么？马斯达盖，我今天买了好多肉哈，和肉一起做这个哈，大家我家里人都比较好喜欢吃。这个还有屁满哈，屁满，这屁满是宫崎县出的。接下来呢是生菜，这一袋是四小把生菜。今天买的这些东西都不贵，在 Costco 买的话都不贵。还有这大葱哈，这大葱呢是原产地是千叶县的，这也不贵，几百块。还买的这个地瓜，我们家乡叫山芋哈，这个用锅来那个用那个电器炸锅来那个烤的，挺好吃的。还买的这个加嘎一毛，土豆，这土豆也是宫崎县的。今天又买了一个这个 roast beef， 这个家里孩子们喜欢吃，有点半生的牛肉啊。这是牛肉，鹿儿岛的黑毛牛肉，那个这个是。这是羊肉，在日本很少有羊肉啊。这个是澳大利亚的，这也是3000，这多少？这是多少克？国面，现在找不到哈，反正是，100克299。
我这是3200多的啊，这一大盒。这个鹿儿岛的这个是100克是448，这是3700的，这个是。我今天还买了一个，这是叫某某某，这叫什么呀？美利坚共和国的，买了一个这个，我喜欢吃这个，这个某某脆的哈，甜脆。这可能是最后一品了吧，这是青森的敖猫里产的拿嘎伊猫，就这个这种中国语叫什么，这是拿嘎伊猫哈，这拿嘎伊猫不是说对人体好吗，就买了这个，也这个、也都不贵，总之吧，这些东西是26000多块钱的。完了，没了，又找了找，就是汇报完毕，希望大家做个参考哈，如果喜欢的话呢，也到 Costco 可以去买这些东西啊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进来了，我再把这个买的这些东西啊，变成咖啡吧，一次吃2个，每个放在兜里，买这个，注意一下吧，放在兜里，一次的量呢放兜，太多了这个放不下，一次的量不行，每次都必须把它分开了，放兜里，保存放在兜里，把气给弄进去啊，没有气了，像压缩的时候放。大葱呢，我就从这儿切开，这边是，然后再这样一切，放在袋里面哈。接下来我要用这个，拉姆的泥土哈，也给它改成一兜一兜的哈，那个吃的时候呢，吃的量一顿要吃多少。就往这兜里边放多少，拿的时候呢就吃这一顿的哈，再放点啊。这拉姆的泥土是这样的，这样厚的啊，牙皮泥土正好啊。把空气排出去。下面我在这袋上再写着呢，小米提根哈，它写的是8月27号，这是拉姆的泥土，3袋，分了3袋啊。下一步再装这个牛肉的，这牛肉我也分3兜，我事先写好了，这个它也是到28号的，8月27号。可是呢，我冷冻呢，我可以多放几个星期的时间，我觉得冷冻要是放3个星期没问题。我写错地方了，应该写这儿哈，我写这儿了。我看这个，哦，这两个地方写的对。这个写的也对吧，啊，这些行了，行了，把这个都放起来呢，今天的任务就完成了，今天 Costco 的台摩诺就算结束了，今天晚餐呢，就是吃那个我私喜刚才买的那个就不做了，波斯后的我思喜真的挺有威气的，那个我萨西米都是甜的，肉特别厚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姐妹们再见，拜拜。